如果真的再发生一次这种事情，我可能以后都不会跟他出去。被 gank 了，吓死人了！真的地狱会长哎、欸，会长什么东西？地狱矿啊！果汁之前放太高了，武器价。钴矿，木材水桶，水桶。多重一点？用什么采那个啊？采水啊？采水啊？用那个用水桶啊，直接点点水就好了。哎，桶子要怎么做啊？就铁就好了，铁或者是铅。我们也没有铁矿，也没有铅矿，也快没了。哎呦呦，铅矿都因为一直都没做哟。我们想说留一点那个原本的矿，可以拿来做什么加防御的药水。我先做20个就好了。铁进去，碎铅还是很重要的，对。虽然说装备上已经不需要了，但是其他方面需要。哒哒哒哒，是用什么做的啊？哦，有看到了，工桶。桶子，
是怎么回事？你的门打不开了。门卡住了。然后前后不能都被夹着。对嗯，单边还好，两边就开不起来了。哦，武器架。哦，坐在。找到了。假日你还要你要干嘛？哦，要叫你加工。想说还要假日又要叫我做什么事情啊？哦，客户啦。哎呦喂！不要，我不要理他，你吗？不读。一点生活品质都没有啊！明明放假。就让我睡个觉。是会死吗？上面摆武器那个武器架，那个到底是怎么做的啊？为什么我查资料都查不到啊？武器架。之前我在维利那边的时候有做出来过吗？嗯，查一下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是叫铁匠架。咦，我查到了。哦，铁匠架。这样子应该就会比较多东西可以放了。武器架是挂墙上的。呀。
对呀、啊，为什么一直在开外挂嘞？啊？开外挂？我不是在要做那个吗？我不是在整理房间吗？嗯。整理房间一直在开别的事情的，在做，你知道吗？不行不行不行，这样永远整理不完的、啊。干嘛？嗯，刚从弟弟拉了一些东西。把它拉上来，这样子。还有青外壳，还有六个。一个一个间隔这样子，然后这样拿东西，宝箱全部放在那里，会不会比较好弄啊？一格一格，又说什么工具桌啊什么的。嗯，你就把材料放在那个工具旁边吗？对啊。行行。你们很懒的人可以这样做吗？可以啊。奇怪，为什么有听到星星掉下来，却没有看到星星？我看到了。木工架。灵怪。嘿，那个是往哪里的、啊？嗯，地狱的。地狱。所以说我们不是要去打 BOSS， 对不对？看你整理完再说。对，要整理完可能需要一点时间哦。你是说打 BOSS 还比较快这样？对，等我一下。哇，真的弟弟长得超快，跟上面差不多。到啊，都没有出现。对啊，怎么会这样？这是发生什么事了？
敢来一次就爬都不敢来被烟打到怕了。不是姐姐在生气，不是姐姐。我们这里还有画吗？画、哦，除了那个油漆工卖的超贵之外，好像没有，没印象了。好像要继续去地下走，好吧。鸭子好吵，呱！就堵住他的嘴。梳妆台。我现在如果去打下面一只 boss， 应该会打很快啦。嗯，强度应该是不会变，而且我们的武器变强了，所以就是虐杀这样。又虐杀啦你啊！那我只是叫我们说不要来了呀。拜托，放过我吧。旅行商人。旅行商人。
旅行社卖啥呢？斑马皮，王朝墨，秒表，天际奇石。好了，准备出发喽。OK。我终于把我的东西给清完了。我在想说，会不会带你出门点都弄不完呢、啊？久违的 BOSS。等我一下。大战怎么最近好像都没开啦、啊？你现在缺大战？我想说缺大战再开。
嗯，还有还好啦，现在还两好。组多。说。一斤卖出去，我箭头卖给你。哎 我们酒桶是跑去哪了？酒桶，酒桶啊。嗯，酒桶啊，没看到。想要喝个麦芽酒，你不能喝。酒桶嘞？我的碗嘞？酒杯那个要怎么做啊？用玻璃。酒桶，这样冒太子。装那个麦芽酒的哎、欸。对啊。哦，有玻璃杯。一公跟护士脚底在。在搞什么、啊？酒桶我做了吗？酒桶我有啦。哦。哦，酒杯我做的。我一下，蓝色蘑菇在哪里？上面，护士的房间，在我这上面。啊，护士的那个包厢。方便合成角色，所以就放在那边。再去收割一次。那我们是不是要把那个什么合成塔也放到那里去，不是更好吗？你说什么合成塔？
就那个啊，做药水的合成台啊。做药水在这就可以做了。不是要到那个桌子去做过？用上面那个桌子就可以了，有放水瓶的桌子就可以了。哦。好了，可以走喽。OK。干嘛？你在打他是不是？有怪入侵。两个 NPC 不乖就打屁股一样的。难得哎，旅行商店待到这么晚。旅行商卖什么？我找物，多买几个。等我一下。嗯。77个应该 OK 了。嗯。我可以走咯。嗯哼。哦，竟然有这种，竟然有这幅画，搬来的啊！这也是一只 boss。很显眼，我也想换别的呀。就从这穿下去，很累。哦，长好快！怎么啦？叶绿矿啊！哦，长出来了！我想象变成水晶哦。水晶啊！小心小心！帮你挡住！这里不是已经铺过了吗？嗯，我刚刚上面整地的时候，把下面的挖掉，要把岩浆流下去。来呀、啊，有种来呀、啊！一样从右边打。水晶，水晶。下面都神圣化了，下面都神圣化了。啊，它慢慢的侵蚀到那边了，要不然原本我是用普通石头铺的。这边就是神圣了，还没，这边还没，刚刚那边有水晶就是神圣化了。哦，神圣化比较好，对不对？就会产生不同的怪。痛啊！嗯，蚂蚁，蚂蚁在咬人。对啊，讨厌那种小只蚂蚁哦。为什么都不能盖啊？可恶！结果我们盖那么长 ，BOSS 根本就活不到这里。对啊，还活不到这里就挂了。小心，就去旁边哦。秒杀！秒杀！
现在的我们已经不是以前的人。今非昔比，哎呦！上次他就死在这里，不知道谁呀？那只 boss 啊，上次就死在这里。哦，看看我们这人能突破记录，在他到这里之前就打死他。现在那红魔鬼攻击很高。小花，小花花，怎么样死过？哦，对对对，好，召唤了，从这里要转变，会，来了。好快哦！有没有中？哇！什么你？那个徽章红是近战的，啊这。小心小心，很痛的很痛的。哦，这只是什么啊？这么凶！红魔鬼啊！丢长枪。不是姐姐补血啊？还要再一只吗？一只啊！你怎么回来了？这刚刚掉了。嗯，近战速度，没败啊！可是我不是玩近战的啊。哎，溜溜球是看近战的吗？妈，溜溜球是看近战的。家那只宠物一直在吃你的墙，吃我的墙壁，怎么回事？哎呦！它一直在吃墙壁啊！你当我宠物怪怪的哦，吃墙壁。感觉可以不用这么远丢啊。我打一下水晶。嗯。为什么会神圣化、啊？奇怪了。那上面就神圣区了，整区开始神圣。神圣区感觉上好像听起来很 OK 啊。好了。全速前进。全速前进。我们还要跑那么远吗？还是感觉我们打得超快？应该是不用啊。就这里啊。这里哦。那这里丢吗？啊！向导被当个技。哦，向导复活。那你往左一点。往左一点。喂。喂。
来了。弱，太凶了，我们太强了。恐怖神脑是什么东西？恐怖神锤，烂东西。这一次是召唤，召唤师的吗？召唤伤害加15啊！哎呦，小心哦，那个又来了。那个打人超痛的、欸，那个打人100多的，没有。怪兽岩浆石哎，岩浆石，那好像是打下去会有火焰伤害的。哦。酸雨是怎么样？酸雨的威力，还要再打吗？还是？我向导这是复活好快，可是我没有巫毒娃娃啊，那就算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命现在好像也没有说很全，现在都拿神圣装哦，又来。小心，超痛！去旁边。哇，长得好快啊！你去看一下楼上为什么变成那个神圣区了？神圣区的怪很可怕吗？是还好了，以我们现在的装还好了。我们现在火力够了。我想看粉红小马。粉红小马。缺水晶水管。对。混沌金，污染区应该还好啦，比污染区还要。梦幻多了，哎，你是几点要出门啊？我1:30吧。有黑影视，呀，还好啦。现在已经不怕了。不用怕。然后现在大概召唤一下神圣宝箱怪呀。这附近没有矿石啊。有，我是有侦测到金。混沌金一个瞬。瞬移很可怕呀。你要跟学他玩瞬移吗？你不偏喽。
那个探测器没带出来呀、啊？那金属探测器？找那个什么神秘的东西，那个。水怪也太多了吧！掉了一个神圣钥匙。出神圣钥匙哦。嗯。但掉到岩浆里去了，我去从底部呢。神圣钥匙就可以开那个地牢里面魔王城里面的宝神圣宝箱。够了没？是金啊！近啊，悠悠球还是那个。请问我的探测器怎么怪怪的、啊？嗯，怪怪的，就是显示贵重宝石都没有哎、欸。你是说稀有生物还是金属？稀有宝石，稀有宝石，稀有宝石。对啊，那个显示怎么都不见了？你是说稀有生物还是金属？这两个是不一样的。金属啦。那要金属探测器你用吗？换一个就有啦，可是金属宝石好像就没有了。你装到时装去了吗？还是？嗯，我时装里面有装一个啦。装在时装就会没有效果。就我有一个是时装的，一个是放在那个，想说这样换比较方便啊。哦吼。其实这些东西放在身上就好，不用放到装备栏去。啊！有剑啊！附魔镜。是剑。再让你吃。猪猪碳酸鱼，好吃吗？酸鱼的威力。你要珍珠矿？嗯，对，那有点难打，还是用炸的好了。
小心小心。小心你旁边。他们那根裙子怎么回事啊？给住了是不是？越雾毒娃娃，雾毒娃娃，走！再去杀他一次。耶！我被什么东西打了？谁谁？请向导再去死一次。觉得向导好可怜哦。血月，血月，日食好像只遇过一次而已。嗯。哎，哪里？嗯，我已经在右边了。还能不能再破刚刚的记录？哎，小心小心！啊、还有翅膀。好了，它丢了。有翅膀真是好。嗯。啊，被你吸到。再好丢。记忆是的。啊！哎，破纪录！耶！我们慢慢、慢慢的把那个纪录往前推，这样。推一点点，推一点。三次了，结果。都没有打到那一把超级大刀，可能比较不好打、啊。嗯。去旁边。没路，没路，那就回去吧。嗯。那就回去了。嗯，好。飞，那个想倒那个是要自己做吗？嗯，就是怪会掉啊。
月啊。水都变红了。怎么觉得好像看不出来是红色的呀？对，还有晚上意外的亮。是我们这里太阳了是不是？喂，猴林进来耶！去旁边，走开。现在我打不打你都没关系哦。放个专营给你们。哇，有小丑哎！是小丑。哇，小丑掉了很多哎，掉一斤哎。哦，看来小丑都是有钱人。真的，他沿路掉是沿路给哎。爽哦！好几斤哎、欸，真的！收税关的钱，我又有五斤了呀！好爽啊！赚钱赚满满，损失，好去。要去那个魔王城开宝箱吗？好啊。水晶。走路。可以了。你人在哪？转重点。关门啊！喂。就没来了。这里 NPC 怎么不见了、啊嗯？被杀了是不是？怎么不见了？雪丛林，神圣。快呀！神圣在楼下。我不铁球撞也不会痛。偷袭不乖，
嗯，不行，嗯，不行，喂，难道他还要打赢，打赢丛林 BOSS 才能开吗？金盾你有带吗？啊？需要啊，对，要再打赢丛林 BOSS 才行。真的？嗯。丛林 BOSS 就不知道在哪里呀？你。魔王城就这么小啊？嗯，这次感觉比较小。嗯，我们是开大，诶，我是开中还是开大？我那是开大。意外的小。意外的小啊！诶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丛林宝箱，啊，冰雪宝箱。丛林宝箱。嗯，不是，这两个的钥匙还没打到。等丛林打完才能过来拿。可能是这边的里面放的东西强大到开了之后，丛林王就不用玩这样。哦，这样不错哦。说不定超级神兵啊！就像我们现在拿这把武器去打那个肉墙。瞬间，还没走几步路就被我们干掉。是我们太变态了哦。哦，太恐怖了。今天好像还没逛过，对不对？上面。向导已经到达，向导死太多次，向导向导死掉了，向导被挂掉了。我下面是怎么回事？有我们的云卷法杖，原本的绝望感都不见了。我。这个圆莲他们的魔法都能挡，你攻击。太残酷了。上面都是空的呀！钥匙你有带啊？嗯，我这里还你开过了吗？哦，我开了，没什么东西，哦、没有什么东西，懒。螳臂攻击。大好啊！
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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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施法桌。别打！别打！浮游炮。那浮游炮其实蛮强的。哎，我不会跌死哎、欸。嗯，你有翅膀就免疫跌落伤害了。哦。有翅膀就什么都不怕啦。你要打输、哦。嗯，打一下啦。做东西要用的时候比较好用。总不要靠墙啊！哦，回来瞪啊！来瞪啊！你要出去吗 ？OK 啊，差不多了。先。噔噔。噔噔噔噔噔噔。人流伤、嗯，人流伤，嗯，啊，招人流伤，这是阴暗人料，而且还有阴暗人料。阴暗，但是它周围还亮亮的。它根本是把外围留着，然后里面涂黑了。你看，你不觉得那样子弄很像？这是什么？皮肤变得更白啦、啊！哈哈，又一罐试试看。满了，这个是那个什么，直接谈逗比对比色，假的，直接谈对比色哦，像是那个像什么负片效果，红色的变成这样子，原来是负片染料，
你看嘛，小狡兔，这里还有两罐。哦，手穿白色衣服还不错、哦。嗯，那和服应该还 OK 啦。是做成那个吧，露营团子啊。这个蓝也不错啊。嗯，我头发就变得很像那个黑暗版小兔这样子。黑化，黑化吧。那我先下线喽、嗯。差不多要出门了。你是要出门了吗？对、啊，要出门。好，退出去。你是要骑车去吗？还是要坐什么车？啊、就骑车去啊。骑车？骑脚踏车？骑机车。到台北那个市内去？对、啊去，差不多十几分钟吧，应该还来得及。那还来得及啊。嗯。好了。那赶快去吧，出门了。嗯，拜拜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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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。